好，昨天到货，台湾自己买的59.4万剂 AZ 疫苗到货了。不过呢，现在却传出哦，它的有效期限只到11月底。如果呢，再加上封监需要1周的话，民众呢只有2周的时间要来消化掉这59.4万剂的疫苗哦。而这一批呢，疫苗市值将近1.33亿元，如果真的没有打完的话，怎么办？我们的公帑，我们的纳税钱，难不成就这样被浪费了吗？好，指挥中心发言人呢，他说原本呢 AZ 公司预计要提供更多同一批效期哦，都是11月底到期的疫苗，但是呢他们评估之后，11月底这么多疫苗台湾可能会打不完，因此呢最后台湾只接收了 59.4 万剂哦，就是担心他会打不完。好，对此呢立委温玉霞怒轰哦，他说现在台湾明明就没有缺疫苗，没有疫苗荒嘛，你们还接受这一批快要到期的疫苗，官员是不是渎职了呢？国民党团也说，到底是谁同意来接收这一批疫苗的？难不成也没有会议记录吗？需不需要出来说清楚呢？好，当然哦，为了让全民都来打疫苗，现在呢很多的疫苗的政策越来越宽松了，包括了 AZ 跟 BNT 现在都能随到随打了。另外呢，接种 AZ 疫苗的民众哦，两剂之间也要间隔8周就能够来施打第二剂了。好，另外在高雄的部分，他们在捷运站也设有这个接种站哦，希望呢来催打疫苗哦。那么专家有提出看法了，为了这个催打疫苗，75岁以上的长辈应该接种，而还没有接种的一定要赶快叫他们出来接种疫苗。有哪些方式呢？他提出，他说，可以比照这个新加坡啊，如果没有打的话，那么你就不能够出门，或者是比如说你要进大楼去医院内用都不行，或者是你可以给他一点甜头，比如说你可以推出一些活动，像是打疫苗可以抽奖，打疫苗会有一些优惠或是折价券，吸引这个民众来打疫苗。好，外界就要关心，那这一批59.多万剂的 AZ 疫苗月底要到期怎么办呢？指挥中心回应哦，其实这是因为受限于国际间的供货和交货时程。那我们来听听看庄仁祥的说法。今天有0例的本土病例，另外有4例的境外移入跟确诊个案是没有这个死亡的个案。那我们这4例的境外移入的个案是2例男性、2例女性，年龄介于10多岁到30多岁之间，那分别来自圣克里斯多福及尼维斯、蒙古、越南跟马来。有关我们在昨天有进口59万剂的 AD 疫苗，那会在11月30号到期。那这个进口的原因主要是因为国际间 COVID-19 的疫苗供货仍不稳定，那交货的时程也很难以确定，所以我们受限于国内还有很多AD 这个民众接种 AD 的疫苗还未能这个完整的接种，在时限内完整的接种第二剂的疫苗，所以我们这一次的这一批次的这个疫苗将首先提供符合就是间隔8周以上接种的民众来接种，以提高第二剂的一个覆盖率。那后续我们会持续的掌握每天接种的情形，也及时的调度，避免有戒效的情形发生。好，针对这59.4万剂疫苗，月底就会过期了，怎么办呢？好，指挥中心说可能会先让那个打过第一剂的人赶快来施打第二剂。那么柯文哲的夫人陈佩琪，她也在脸书开炮了，她 po 文说，来，我们来看到她说什么。她说不晓得大家会不会帮商家来做功德，道德崇高到你会去买即食的食品来吃呢？就是快要过期的食品你会去买来吃吗？有人说会啦，要是没有食物吃的就比较快嘛，快饿死了没办法。那么呢，或者是有些商家他打折很便宜，那就勉强买来吃，这是吃东西。好，即食食品如果真的快要坏掉的话，最多拉拉肚子、肚子痛之类的，没办法嘛。但是疫苗是政府用我们的税金
编列买的，它必须要打进人体的，应该不会有人想要买集齐品吧？来跟大家做个互动，你会想要买集齐品的集齐疫苗吗？会的话帮我们写个会，不会的话你帮我们写不会。我们等会来看看大家网友的意见。好，陈佩琪他就问大家，应该不会有人想买集齐疫苗吧？难不成你是想要把这个，你是要帮疫苗公司做功德吗？好，陈佩琪甚至怒轰哦，他说呢，指挥中心，你呢人要说谎要瞎掰，你也要聪明一点吧。好，当然哦，针对这个集齐疫苗哦，这个王任贤医师也说话了，他说呢，目前台湾第一剂呢只剩30%的人口还没有接种，尤其疫苗过期之后，你也不能继续来使用。如果政府没有好好的运用的话，等于是把民脂民膏拿来销毁。昨天自购的59万剂 AZ 疫苗才刚刚到货，但是它的效期只到今年的11月月底，所以它在扣掉封监检验的时间，基本上所剩接种疫苗的时间并不多。那 AZ 疫苗的适应症其实是比较狭窄的，只能用在第一剂疫苗的接种或者是追加 AZ 疫苗的接种。在这两种情况之下，那由于追加接种现在大家比较偏向混打 BNT 或者是莫德纳，那比较不会偏向纯打 AZ 加 AZ， 那所以说我们可以运用接种的空间大概就是第一剂的疫苗。那第一剂疫苗所剩也不多，大概只有30%左右的人口，那所以说政府对于这些人口应该做个有效的掌握，然后发通知给他们，或者去主动到府去给他们接种，那这样子的接种方式才能够有效的提升 AZ 疫苗的打气。疫苗的使用期限是疫苗厂商提供的一个效力的一个保证，那这个是具有法律效力的。那今天如果政府在 AZ 疫苗没有用完以后给它进行展延，这是绝对不容许的，因为政府的力量绝对没有办法强制这个疫苗在期限之后还会有效果。所以如果这个在期限以外疫苗还没有打完，这个疫苗只有销毁意图。那它也不能够丢弃，因为 AZ 疫苗本身是一个活的疫苗，对于环境是会有影响的，所以原则上来讲它是不能够丢弃，只能销毁意图。所以希望政府能够在这段时间内能够好好的把这个疫苗给它打完，否则这就是把这个民脂民膏拿来销毁，这是非常不能够容许的一个行为。